兄弟们，咱们前2天下地龙，今天看有多少货啊？走地龙，走走走！耶！真能捞上来吗？今天咱们就是捞什么吃什么。那捞癞蛤蟆还能吃了吧？必须捞点这个4、5年那个豹子啊！加油！加油！拽呀，拽呀！我用你搁旁边加油，加油！快！拽！你凉！冻上了，你知道？大桶！哎呀！哎呀！加油！蹬不动啊，那个！真卖力！呀上！观众朋友们，注意安全！憋着呢，没有。来拿车走。我屌，疯样的男孩。好了，拿车走。 OK。慢点，注意安全啊！来呀，拽呀，往上拽呀！来呀，走啊，1、2走啊！什么都没有呢？毛都没有，好像有毛吗？一根都没有。一根都没有。那忙活这些，咱一会儿吃点啥呀？吃啥呀？啊，吃香。OK。够谁家伙呢？今儿吃啥吧？使个大劲，放个小劲。行也行，捞着点也做了呗，别白瞎。够吃吗？给我放点土豆子呗。吃啥啊？干炖土豆这玩意儿配菜呗。嗯。今天算你们命不该绝，起的比较少，要不必是我胃中之食。再见。那你放个大吃啥呀？吃啥？让老黄牛想办法。这边这还有五花肉呢吗？吃。哎呀妈呀！呀！还有这货呢？炖土豆完事了呗。那你直接刚才拿来多好，还咱费劲巴拉整地龙干啥呀？红烧肉也就对付一口啊。啊！加火焖饭。来吧。脱裤子放屁吗？一天不？快去。笑死了。多亏我背了一手，要不今天都得死吐。行，还是你有远见。哎，推这一刀，这玩意儿真漂亮。5花3成啊！麻酱大小的五花肉，冷水下锅，泡出水沫，葱姜，来全料酒。还跟土豆子干。我刚想说，这2天土豆出现频率有点高啊。土豆切个小长条。今儿怎么不奔也不滚了呢？今天是什么刀法？今天得跟那个红烧肉配上。五花肉焯好捞出，烧油。哎呀妈，够了呀！五花肉搞里头，炒出多油的鱼脂，葱姜蒜干辣椒香辛料爆香，炒好的糖色，左边来点香醋，加入小麦果汁儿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万物皆可鲜，来点咸盐调味儿，加入开水，土豆搞里头，来点粉条，不上，盖上锅盖，小火撕，哎，来一小碗鹌鹑蛋，来鹌鹑炖，继续炖。大鸡，呀嘿，有个粉条子，这粉条子都老入味了。来点小葱花，耶，太棒了！简简单单4个小菜，冷菜。搂吧，天了，我都不行。上来就糟一块啊！哎呀妈呀，皮烂！那口挺齐呀。哎呦妈！你相当过瘾了，直接到位，都不是入味了，直接到位。我必须我疯啊！相当盖。什么东西？哎呀！再来一手扒拉饭，质量了，吃口姜没挑劲腻。
呀妈，慢点吐露啊！哎呦我天！还泡长青啊！我要吃林妈，我要吃林妈，我要吃林妈。帽子，那都结冰了，网也坏了，上哪整林妈？那你就给小媳妇打电话呗，让她送10斤20斤的，要母豹啊。他不卖你吗？对呀。打电话啊！你嗷个头嗷！你管受不了那个嗷的。打完没？没。能把我开海景。